今天唐大叔跟大家分享的这台是12年的这个 Call of Duty 全球限量版。原来大家知道的只有 Hard Rock， 唐大叔以前介绍过 Recon， 前两天介绍的。那这一台，而且这台全世界呢只限量200台，这台是第138台。当然，这个车更有意思的地方呢，它是在一个公路上走的，这个卢比肯。但不管怎么样呢，这种车非常少见的，唐大叔能拿到呢，当然等不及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赶快一起来看看这台车吧。首先呢，我们从侧面来看，对吧 ？Call of Duty， 就跟 Recon 一样，这么一个标志，下面 Wrangler， 这个是个两门版的，然后手动挡。旁边这个踏板呢，和现在几个 Winter Edition 啊 Recon 有异曲同工之妙，既可以上下车呢有一定帮助，但是呢又不会这个影响通过率什么的，对吧？再过来看的话呢，这个轮子和这个 Sport S。就是运动版的 S 那个应该是一样的，那个也是可以选黑色轮子选项 ，MT 的轮子对吧？那侧面看呢，可能这么一看，哦，两门牧马人比较标准的样子，但是呢，再来就比较厉害了，前后呢是金属的防撞，那也就是说呢，这个在特别在前面你是可以加绞盘，就不用另外装了。当然这台车呢，你看它已经加了这些东西，对吧？这个钩子后面也当然了，金属的，第一更好的保护，第二的话呢，那可以加一些配件。现在的限量版呢，对吧 ？Winter Edition 几个也加了这块，看上去呢和现在装的都一样，对吧？那如果是原装的话呢，那这个还是真早12年就已经这么做了。像这种直接给你加油盖，大家知道原装的是没有保护的，直接露出来，对吧？就是这样子长成这样子的，啊，没有这个盖子保护的。这个呢，尾灯的保护，原装车上一般也没有的，特别版现在有几个有。再过来就比较牛叉了，对吧？首先引擎盖呢，这个和 Smoky Mountain 这个特别版是一样的，没有什么特别实际的功能性，但是造型上呢就比较不一样一点，对吧？那这样凸出来的。当然这块前脸呢肯定是一手车主换过了，变成那个愤怒小鸟啊，他也换过 LED 的灯了，这个LED 的小雾灯也换过了。刚刚说过了 Metal Bumper， 这里可以加绞盘，不用另外再去买这个前后的防撞这一块东西呢，要去买的话前后装上也要4000-5000加币的，对吧？也很厉害了，那这个都有了已经。再来呢，咱们打开引擎盖看看吧。那这台车大家看看它怎么改成公路上的卢比肯的， Let's go。 首先呢，这位仁兄，对吧？这个12年当年是全新出的 Pandastar 第一年，所以你有这个 V6 3.6 这个引擎。第二呢，这块就有意思了，它是加了副厂的 Cold Air Intake，那也就是说这块气的系统是不一样，吸气更大。一般来讲加了这种东西之后呢，马力会提升50左右吧，扭力一般30-40这样子，都会一定程度提升这个马力的。那这也插一句，牧马人我们有几种搞法。那第一种呢，你可以加这块Cold Air Intake 啊这些东西，第二呢，你可以用一种 chip， 就像一个电脑芯片一样，重新把那个车子的电脑扫一下，让它输出马力会更大一点。那第三种方法呢，就是说 supercharge 那种改法，对吧？第四种还可以换引擎。那说到这儿呢，我们绕到后面，对吧？这位仁兄呢，改完 Cold Air Intake 之后呢，你看这个排气管，那改成这种超帅的双排气管。现在呢，重头戏来了，往里面看，打开有个原厂的这一个脚垫 MW3， 这种绿色超帅。重点来这儿了，唐大叔当时第一次看的这台车呢，我并不确定它是哪个版本，结果一往这儿看 ，Sway Bar Disconnect 和这个差速锁解锁。那大家如果熟悉这个牧马人卢比肯的话，看到这两个标志就知道它是，这是卢比肯了，对吧？再来呢，翻过来看凳子，凳子呢也是一样 Modern Warfare MW3， 这种呢和75周年还有一些版本呢有点类似啊，皮椅呢中间放的这种 Heavy Duty 的这种布。但你看这台车已经应该是开了48000多公里，50000公里不到，你看这个还是蛮不错的，对吧？再来以后呢也很有意思，当然呢这个车主加了很多配件，这都没有什么特别东西了。但是看这里啊，仪表盘不一样，对吧？特别版嘛，总要有个特别的样子。仪表盘里面呢和其他所有车都不一样，对吧？特别版啊，再来呢可能要打开引擎这里一点点，
当然庞大叔以前讲过很多次牧马人了，如果对这些 U Connect 系统啊一些操作乱七八糟的，你可以参考我以前可能讲的比较细的一些视频。那这里最主要呢，你看这个荧幕里面是不一样的，我看了一下12年的，虽然但是速度还蛮快的，对吧，反应速度还是蛮快的啊，地图啊这些东西啊，但是它不一样，它在默认界面的时候主题颜色都不太一样。当然了，这些可以一定化的这个一定的个性化的弄，但是我觉得和它的主题，对吧，咱们再回来看这个绿色蓝色还有红色啊，还是配的蛮好。但是再来就是最重点了，大家看这里，这个车这里可不是每天能看到，吉普特别限量版138，全世界200台。然后呢这边过来 Call of Duty， 帅吧。啊，今天呢唐大叔用比较短的篇幅，对吧，给大家来一起开开眼界，我觉得这个话说的倒不为过，一起开开眼界，毕竟全世界有200台的车嘛，而且是除了硬石头现在新出的 Recon 之外，第三台这种特别版的卢比肯，对吧，这个一般人可能都不知道，但最主要呢今天跟大家来分享。说到分享呢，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挺有意思，难得一见这个车嘛，那可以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跟朋友分享啊，如果喜欢牧马人，对吧，想要买车也好，或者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加唐大叔微信，在温哥华的话，或者是有什么问题都可以交流，大家吉普迷，对吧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如果还没订阅的赶快订阅了，这样第一时间呢能看到唐大叔拍的一些最有意思的最新的视频。那如果呢喜欢这个视频，当然要赶快点赞了，如果不喜欢呢尽量不要给我差评，对吧，在这个留言区里面大家用语言来沟通互动吧。好的，非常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白石牧马人唐大叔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